我从未尝像此刻自由畅快。我出身帝皇之家，所见皆是金碧辉煌，所用俱为极尽奢靡，却不知原来放下身段归隐田野山间，竟会收获如此轻松惬意的别样人生，寻到内心从未有过的静谧舒畅。只要你喜欢，以后天涯海角我都陪着你，我们一起笑看旭日东升，潮起潮落。此生可与夫君共睹世间美景，真是心暖如阳。希望我身体好转，明年可以陪你去更多更远的地方。我们去江南看流萤飞火，去大漠看黄沙漫漫，去海边看水天一线。岂止明年，我要十年、二十年、三十年，就这样每一年、每一日，一匹马，两个人，携手看天下每一道风光美景。无论未来如何，我都伴君左右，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如今能与你相依为情，此生无憾。你听，是风声。不要睁眼，记住这一刻就好。启禀夫人，平阳公主到访。公主，李夫人有身孕，勿需多礼。谢公主。恭喜李夫人身怀龙裔。多谢公主。公主与大将军新婚燕尔，在外游玩的日子可惬意。多谢李夫人关心，本公主在进宫之前一切都安好。夫人腹中孩子可安好啊？孩子很好，只是我偶尔会头晕做梦，不过想到孩子在腹中渐渐长大，我就满足了。公主要不要摸摸孩子？既然李夫人说身子不适，我就更不敢触碰了。要是有什么闪失的话，我会被人诬陷有损龙胎平安。公主何出此言啊？本公主一回长安，就听到皇后谋害龙裔的传言，入了宫，此等诬陷之词更是甚嚣尘上。公主明鉴，这恐怕不是诬陷之词，而是事实。我也没有想过皇后忌我得宠，以致生了狠心。忌你得宠？可不是，你如今这一身绮罗珠履，真可谓华美耀眼，气势非凡。你可还记得是如何得来这今日风光？当然记得，当日若不是公主提拔将我引荐给皇上，我怎得今日盛宠？公主的知遇之恩，我没齿难忘。当日我见你美貌出众，能歌善舞，又谦厚知礼，才给你机会。既然你记得，就该安分守己，不要一朝得宠就目中无人，妄存野心。冤枉啊！我不负公主叮嘱，好好伺候皇上。只不过得宠引来皇后妒忌逼害，求公主明察。就凭你几句话就可以重伤皇后吗？皇后贤德之名非一朝一夕而得，更非你三言两语可毁。你要知道，你所面对的一个是皇后，一个是皇上的亲姐姐，一个是统领天下兵马的大司马大将军，凭你一个小小歌姬竟敢兴风作浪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皇后不也是公主府中歌姬出身？对于公主与魏家之间的传言我也知晓不少。如果我将公主刚才所言禀告皇上，公主手揽前庭后宫，图为谋权，公主以为皇上会如何处置呢？你尽管去告诉皇上，
我有何惧？你可知道，皇上欲册立太子之事，并非问朝廷文武，而是问站在你眼前的平阳公主。我即使如你所言，手揽前庭后宫，那也是皇上对我这个姐姐的信任。你不要以为身怀龙翼就可以任意妄为。以前有个王夫人，甚得君心，又诞下皇子，当日风光宠爱比你更盛。如今她的下场，你不妨可以去打听一下。本公主既然能捧你上天，也可以随时把你踩在脚下。你自己好自为之。相思路魂飞枯，明月寒烟仍孤独。蝶舞花，卷飞舞，几番相思却年年虚度。回远孤灯寒夜愁难眠，花无主孤飞燕，几度缠绵何时再相见。我的心只有你懂，孤寂难走鸳鸯梦。谁的心事在作弄，情缘别离却难重逢。真是人心难测，这还没过多久，那李靖就判若两人。当时真不该带他进府，还让他御前单独献祭。当日你有你的苦衷，何况今日的状况也是始料未及的。可这件事我始终责无旁贷，与其懊悔，不如让我们齐心合力来守护姐姐。其实贤妻能为姐姐挺身而出为父的，已经是很感动了。苗正，这树才会长枝，我不能让它长歪。以后就让我们一起为这红豆杉浇水施肥，等花开之时共赏美景。好，我就许你十年花约，那十年之后这红豆杉开花结果，我再与你一起收获果实，种下更多的红豆杉，用此生此世静观山花烂漫。还有这俊逸，也要你好好照顾，让他子孙繁衍，生生不息。好，我答应你，十年之后我与你牵着俊逸和他的孩子漫步在这片红豆山中。十年花月不由你，相爱的人难相随，我情愿绝不悔愿。花憔悴，苦酒都是身后。
卫青。大将军这次遇刺，奋战而伤及心脉，这几日情况已是越来越坏了。这锁骨一定要治好，大将军。臣等已想尽所有办法，可大将军毕竟征战多年，已积下不少旧患内伤。这次新病旧患一并复发，他恐怕坚持不下去了。臣不能失去大将军，加派御医，直到治好为止。我就不要再来见朕。诺。你说刺客全是常年周转于长安和西域之间的胡商？是，且都是士族出身，常对大汉有不满之言。只是刺客全部被杀，尚未查出是否有同党或背后主谋。继续查。最近还要留心边防，以防外敌先发制人。诺。陛下，去秦县的人向皇后报讯没有？皇后何时能到长安？信使在秦县，没见到皇后。什么？信使到秦县，镇平大队仍在给民众派发米粮，但皇后与段中尉带着小队人转去了平阳县。他们怎么突然去了平阳县，也没有派人来禀告朕？信使已经快马加鞭去禀告皇后了。你再多派人马去追皇后，务必要他速回到长安。诺。白家大将军府。诺。此事必有蹊跷。到秦县报讯的人明明说，皇后母坟被水冲塌，但方才发现坟墓无恙，连看坟的人也称不曾派人来报。偏偏此时弟弟遇刺，那究竟是谁？是谁要陷子父于如此绝境？一定要回去，一定要马上回去。皇后，目前根本走不了，回城的桥梁因山石坍塌而断。桥断了可走山路啊。山路狭窄，仅单程可行，马车根本无法通过，外加现在暴雨不断，走山路实在太危险了。子父曾经孤身一人走过横尸遍野的山头，如今也不怕走着风雨交加的山道。段大哥，我一定要赶回去，卫青定在垂危之中，否则皇上不会一招再招。我一定要尽快回去见卫青，求段大哥帮帮我。卫青是我兄弟，我何尝不想马上见到他？但是我现在更要顾及你的安危。我的安危？多少年来卫青都是处处护我，出生入死，从未想过自己的安危。如今弟弟危在旦夕，我怎能只顾一己之安，置他于不顾？他做的一切就是保你平安，所以你更不能出事。从小我与卫青已相伴照顾，我每次痛苦无助，每次身陷险境，他都舍身相护。而如今他重病在我，生死未卜，他现在最需要我，我这个做姐姐的岂能不在他身边？手足情深，岂是这疾风暴雨可以阻挡的？这些时日在外，我常常梦到他。昨夜我还在梦中见到，我与他回到童年，他为我抓鱼，我帮他补鞋，同甘共苦，相扶相持，一切那么美好。可如今，我知道一定在等我，一定很想见到我。上天既然赐给了我这么个同甘共苦的弟弟，他也会让我们一起共度此关。段大哥，我明白，你见不到卫青，比身陷风雨还痛苦，那我们就冒一次险，我护你单骑奔回去。
即刻出发。你好好养病，外敌暂没有任何意图，你不用担心，朕一定会为你报仇。谢陛下。卫青，你连千军万马都尽踏于脚下，一定能度过此劫，你要振作。臣这一生所有功名为帝所赐，感激陛下提拔赏识与臣机会，陛下赐予臣一如伯乐相马，时机不得伯乐，安得千里之足。这一切皆是你该得，你浴血沙场，纵横大漠，为朕立下靖边攘夷的赫赫功劳。谢陛下信任，如若陛下顾念臣曾为汉室立下战功，可否允臣一试？你有何要求，朕都必答应你，你尽管说。臣这一生尝尽人生百味，已是无欲无求，如今只有一忧，就是臣的姐姐有朕照顾，你无需担忧。陛下前庭风云诡谲，后宫莫不如是，臣担心有朝一日姐姐为人所害。朕不会允许这种事发生。姐姐一生心系陛下，其心日月可见，可沧海桑田，变幻无常，若能以臣的汗马功劳换陛下一诺，你说无论今后发生任何事情，请陛下念在臣的毕生功绩，保姐姐余生安稳，一生无虞。好，朕答应你。谢陛下。你坚持住，你姐姐一定会回来见你的。苍天哪，你已经带走了我的乖女儿，难道还要带走我的贤婿吗？你要带就带我走吧，我这把老骨头活着也没什么意思了。将大将军一生戎马保卫家园，苍天一定会保佑英豪，让他度过这一难关的。人生在世，重要的是不枉此生，其他的不需要牵挂。我知道你会照顾三个孩子，如今我知道，我知道你放心不下的是姐姐。我答应你，只要我在，谁也动不了子父。要伤子父，就先杀平阳。在岁月长短，与你携手的时光，即使是须臾，我永世难忘。我卫青，从一介马奴到统领千军万马的大将军，总算对得起父母，对得起哥哥姐姐。在我最后的日子里，
相伴，此生足矣。如若能让我再见姐姐最后一面，我便此生无憾。你一定可以见到姐姐，一定可以。苍天在上，望能怜悯子父卫青姐弟情深，祝子父早日赶回，见卫青一面，让他们姐弟无憾诀别。陛下，陛下，皇后回来了。到哪里了？已经过了新丰，很快就可以入城了。赶回来就好。参见皇后。参见皇后。姐姐吗？你不是答应过吗？在天下太平之时，会安享这半生征战回来的福乐。弟弟，你醒醒啊！你起身看看姐姐，姐姐回来了。你答应过姐姐，我们姐弟要携来共聚，细说小事的种种苦乐吗？卫青，如今你有良妻，有孝子，有我们小时做梦也不敢想的一切，你怎么舍得唯诺而去？姐姐还有好多话要跟你说，你是上天给姐姐的最大恩赐。姐姐这一生最自豪的就是有你这个好弟弟，姐姐以你为荣，你安心的去吧。卫青一生戎马，七战七捷，战功足可彪炳千古。朕要将卫青厚葬于茂陵的另一边，让卫青与霍去病一左一右，今后常伴在朕的身边。全军将士，彼此大将军府列队
之茂陵，及其孙膑，大将军的灵柩，臣遵旨，臣定将一切办之妥当。卫青不仅是朕的干城大将，更是朕亲如手足的家人，定要为大将军风光大葬。朕定会亲临他的小令和大令，让他生前身后尽享荣耀。臣替卫青谢陛下隆恩。你先下去办吧。诺。等等，陛下有何吩咐？子父，姐姐，你们要小心身子，丧事朕自会处理，你们放心休息吧。多谢弟弟关心，我与皇后相陪，开解劝慰，心神已平静了不少。陛下，臣妾想多留一日陪姐姐，请陛下恩准臣妾明日再回宫。就依皇后的意思办吧。姐姐与卫青夫妻情深，朕会于卫青的大殓之期坐府当心，以谢他巩固江山，所建功勋一表万世。坐府当心，作为臣子，卫青得陛下以手安心，用此至高仪节告别，是他莫大荣耀。谢陛下如此厚待，这是他应得的。丧礼一切事务，朕已交代段宏操持，你们可与他再做参详。臣定当竭力筹办，让卫大将军尽享哀荣，请陛下、皇后、公主放心。有段大哥悉心打理卫青葬礼，子父一定放心。陛下，陛下，皇后回来了。到哪里了？已经过了新丰，很快就可以入城了。赶回来就好。参见陛下。陛下，不用多礼了。谢陛下。谢陛下。陛下因卫大将军的离世而烦忧，臣妾特备了安神去瘀的汤羹，让陛下舒怀解乏。好，辛苦了。请陛下收拾心情，才能好好劝慰皇后啊。陛下失去重臣大将，可皇后失去的是骨肉相连的亲弟弟啊。唉，这最后一面竟没能见上，皇后肯定悲痛不已，实在是天意弄人啊！要不是皇后突然绕道回故里，如今就不会追悔莫及。明明是去请献正嫔，中途怎会与段中尉离队返乡呢？也幸好有段中尉从旁保护，否则雨天赶路遇到什么不测，陛下该多担心啊！不要再说了。臣妾是说错什么话了吗？请陛下恕罪。可能是朕多想了。陛下深夜不眠而驾临，是否心念卫青，还是另有要事？
朕心有疑虑，心结难解，就不知你可否为朕解开心头百结？臣愿为陛下分忧。为何朕还断中尉往寝县保护皇后？最后你二人却离队去了平阳县，以致卫青临终。 也盼不到姐姐来见他最后一面。抱憾离世。皇后镇平期间，有一自称魏府的人前来报讯。指皇后家乡的祖坟坍塌，所以皇后心焦，决定带小队人赴平阳县，留大队继续镇平。这些朕都知道。可是，报讯者到底是受谁人之命？ 这臣不知道，臣只知道护送皇后赶至母坟之事，却见一切完好。守坟的人也称，从未派人前来报讯。臣思忖，一定是有人从中算计，骗皇后回乡，心怀不轨。但是各种原因，还要再继续追查。让皇后回乡，心怀的是什么不轨之心？倒是可堪斟酌。 不过，若不是卫青出事，你与皇后回乡共聚童年旧情，也算是一件快慰赏心之事。陛下是否在怀疑什么？既是心头百结，自然有不少令朕疑惑之处。刚才一结，断中尉解不了；那这一结，不知你又可否为朕解开？朕当日为断中尉赐婚。 以为你与那利姬是天生一对，但后来你突然向朕提出要休了利姬，时令朕存疑。试想当年你冒死保利姬一命，其情何等轰烈，却只因数年无所出，便要将他休弃。朕过后思量，实在觉得匪夷所思啊！当日臣已向陛下解释过，不孝有三，无后。那为何你？ 不立妾，反而一定要休妻。休妻后又为何不再娶？想必是感情转冷，觉得丽姬始终不如你那年轻时，甚至其实是童年时有结发情谊的关外女子刻骨铭心吧。不，旧情早逝，请陛下相信断红所言。臣是独子，不能绝先祖嗣。那朕。 马上替你甄选官家淑女，此婚以祭后又如何？朕就知道你一直放不下那个童年女子。臣什么结发早弃，旧情亦早逝，全都是欺君之言。你那结发情深。 早与朕心头百结纠缠在一起，朕再问你：为何你与皇后改道回乡，回来竟二人同其意吗？你又如何解朕此结？陛下，是因为桥段路阻，臣急送皇后回长安，以见卫青一面，才权宜为之。这的确是失了体统，但皇后与卫青。 结缔情深，臣与卫青兄弟情重，情急之下乱了方寸，求陛下恕罪。乱了方寸，她毕竟是朕的皇后，你就与她全无君臣之礼吗？陛下恕罪，是臣大错。朕只提这三个结。 你都不能为朕圆满解开，朕不免失望。不过你一句与卫青兄弟情重，朕倒是有点感动。段宏听旨，臣在。大将军卫青与中尉段宏有兄弟情谊，大将军心脏，诸事待酬。 朕派你前往茂陵驻守统筹，明日一早即刻离京，让你一尽兄弟之谊。
也让你仔细思量，众君慎行。臣必在墓前尽心施为，不负圣意。卫青素喜姓何子，请陛下准臣在卫青墓边遍植杏树，以慰其英灵。杏树四年开花结果，不守到开花结果之日，断红不归。准奏。罪孽轻身，忤逆不见，指望我的离去能换来你的安好。这下你痛快了吧？一切都依你的计而行。哼，我不过是找人报个假讯，让卫子夫与段宏急奔平阳下看母坟，狗皇帝就中计，断定他们有私情。哼，什么英明盖世，什么九五之尊，为了一个情字照样被嫉妒迷心。又恰巧卫青遇刺而死，皇后失去了靠山，段宏远走，就连平阳公主和那议长者都一同离开了长安。皇后示弱，之前你说的什么天时地利人和，果然是厉害。当然了，事已时迁，我们的大好时机来了。只是李姬一直服用的天香丸虽然可以让她体香诱人，但如今天香丸的毒性已经蔓延，我也没有研制出解药来。她如今怀着龙翼，身子却每况愈下，长此以往，轻则颜貌尽毁，重则毒发身亡。若他母子不在了，你就失去了靠山，不可以自由出入皇宫，行你的复仇大计了。所以我才要你这个无色无味银针也测不出来的毒药。你要用这毒药毒死谁？皇上、皇后，还是？都不是。我怎会就此便宜了他们？那你要用这毒药毒死谁呀？快醒醒啊，夫人！皇上驾到！参见陛下。发生何事？陛下，夫人她怎么叫也叫不醒。快传御医！诺。李靖，李靖，你不是说有话要对朕说吗？女儿，女儿，女儿，你怎么了？何时发现李夫人出事的？她今日见过何人？发生过何事？陛下，没有什么特别的。陛下，我的女儿她，女儿啊，一步来迟了。你怎么抛下一步呢？你怎么就不等一步啊？李夫人。为什么就带着孩子走了呢？你醒醒！一步来迟了，对不起你。你急忙叫我进屋来，一定有什么事情告诉我。女儿啊，你快起来告诉一步。像月色一样的沉默，如雪花落在湖面融化我寂寞的烟火，
忘掉年月，让天空快乐。你是夜里温柔的颜色，静静地投影在我的轮廓。也许我让你心如刀割，等一个结果。蝴蝶飞过沙漠，爱得太执着，人间的风光都看过，才领悟曾做过的是最动人的景色。你守卫在我心底，直到天意要将夜还清晰，比流水还彻底，包围我的天地。你守卫在我梦里，不让黑夜留下一点痕迹。你的心比呼吸还细腻，比赤血的清晰是我的回忆。